这四年期间没有人发现，没有人知道，他们公司的业务、会计，甚至是银行端的银行员，都没有任何的察觉疑问吗？人在桃园，受害者拿出证据拍片控诉，自己生活依靠的75万元残障津贴，通通被不动产借贷媒合平台 IMB 骗光。当初砸大钱是希望生活更有保障，没想到得来受骗。认购人可透由平台拥有年化4%到15%的被动收入。IMB 平台广告打超大，标榜合法利息高，针对想要借钱却无法提供财力证明或负债比高等无法向银行借款民众提供方法，平台能媒合到有闲钱的债权人放款，还有请债权购买人认购债权。平台角色是协助代收利息跟转付利息。这八年来，北中南都有人加入投资，没想到2021年开始，许多人钱拿不回来。目前平台95%的债权是假，平台爆出透过虚假债权获取资金，受害人数高达10000人，金额直逼30亿，总经理被揭开涉嫌卷款逃跑。其实我当初2019就有因为认识的执行长，对他就是带我一起认识了 IMB， 他是一笔一笔的，所以本金是有回来的，所以我就有陆续投，一直到今年。从老百姓到企业家，目前还得看着官网，成功媒合资金数字依旧写得庞大，让人心动。甚至现在还能立刻传讯给平台说要借贷，金管会证实说，现在网络借贷平台没有主管单位，只有合法规则可以遵循。这部分其实也很难以去做验证，因为很可能一开始借贷确实存在，但后来呢，这些债权有一些转让，导致呢这个借贷变成是虚伪的。专家建议，未来网络投资要请单位提供金流跟借贷证明，难度高，仍得防止空口说白话，因为 IMB 平台电话现正打不通，台湾首桩网络借贷庞氏骗局，破千位受害者组成自救会已经提告，北检启动调查，从诈欺方向侦办。八大新闻林曲如进行报道。IMB 的例子当中有不乏对于财经是有概念的，但是投资者现在控诉血本无归，主要的原因就是看到当初广告上可是有这位名人盛竹如，看到他的广告才投资的。这让盛竹如呢今天下午也出面强调从没有签过代言合约，而他的经纪人也回应了，借贷平台公司在开幕的时候确实盛竹如有受邀参加，但真的没有谈过代言合约，面对侵权的行为，未来他们还不排除要提告。我没有代言，从来没有代言，您从来没有，也没有拿过他的代言费，就是去过一次在那边拍照。被诈骗的这些人呢，好好的团结起来，能够告他就告他，不要让我受很多冤枉。前知名主播盛竹如现身说法，一脸严肃，郑重撇清，表示自己只受邀出席借贷媒合平台的开幕会，但并没有收过任何代言费。那我们受邀是参加他的形象，然后拍照，完全没有谈到代言，或者是说从事任何的一个工作项目。那后来我们发现到，就是说他们用我们的照片，然后刊登成像是一个当铺借贷的一个行为。表情相当无奈，盛竹如的经纪人也再三澄清，说法一致，表示从来没跟平台签约，仅仅只是参加公司开幕会，怎么会变成替他们背书？合照中开心比赞，盛竹如左侧的女子就是借贷媒合平台副总。另外，连总统蔡英文、秘书长林佳龙的照片，似乎也是因为参加开幕会被当成活招牌。还有好几张盛竹如照片被做成广告，利用名人身份引诱人投资。那有的人甚至于受骗到500万，那我就觉得非常的难过，就跟盛先生讲。那盛先生就说，那我们看看怎么来帮忙大家。平台也曾在脸书上张贴讯息，原本的律师查证照会担心会成为律师的担保，也从4年前开始取消。面对这么多受害者，盛竹如经纪人指出，为此两人讨论多时，认为对方行为已经达成侵权，未来也不排除提告。八新闻综合报道。锁定八大民生新闻，记得按小铃铛哦。